Hello， 我是蜜柑。没有想到我居然走进这么高端的世界了。音效卡，到底是谁在用音效卡？根据我的研究呢，组建一个游戏房的时候会有一定的顺序嘛，就先准备桌椅、PC、萤幕、键鼠、耳机，全部准备完，有个基础之后，看一圈下来，怎么办？钱还有这时候呢，就该做一点特化咯。音效卡出场，你刚刚是不是以为它是一张卡？不是哦，这种是外接式的音效卡。那到底是谁会需要用到它？第一个就是 FPS 玩家，如果你有在玩射击游戏，就一定知道这是什么。音效卡呢，可以直接强化你在游戏中的听音辨位，凸显脚步声这类的细节。第二个是你在追求精致的音效，文书笔电也可以直接音效升级，真的是接什么就升级什么不管是玩游戏、听音乐、追剧，凡是跟声音有关的一切感受，你都想要特化。像是我的文书机、买手机送的耳机，两个都是古董了，接上外接音效卡，那差异更明显。第三呢，就是电脑音效卡坏掉的人，不用拆机直接装一个外接式的音效卡就可以解决问题。这个不买不行吧？你上网查音效卡推荐，绝对会看到 EPOS 这个品牌。他是谁？你以为你没听过，但其实你有。森海塞尔，认识对吧？他们家的根明线你一定也知道，这当初就是 EPOS 团队做的。两边呢成立过合资的公司 Sennheiser Communication， 有些产品呢会采用联名品牌，它会写 EPOS Sennheiser 这样。那现在呢就是 EPOS 独立发展。当初大名鼎鼎的 Game Zero 系列，就知道 EPOS 是专门在声音表现上，而且去他们的官网看，可以看到他们都研究到脑科学去了，走得非常前面。在玩家这块呢，他们旗下的产品就有耳机、音效卡，还有摄影机。那我现在手上有的是 H6 Pro Close 电竞耳机。GSX 1000 Second 游戏音效卡 S6 外接视讯镜头，主角们都到齐了。先看 GSX 1000 Second 游戏音效卡，第一眼就会发现跟上一代不同，因为中间的转盘呢改成黑色，很像把汽车轮胎银色的轮圈改成消光黑，超帅。方形的外观，塑胶机身比较轻，让你好带，但视觉上呢是金属的喷漆质感。孔位有耳机、麦克风、喇叭，这个 Type C 很棒。上一代是 Micro USB， 现在当然要 C。底部有个防滑条，你看还有这个可以垫高的机关，加一个小设计，高级感就出来了。中间这一块呢是触控面板，很有特色，辨识度很高。怎么控制？待会说。在机身旁边呢，还有一颗独立的麦克风，音量控制。线材呢有附一条 A 转 C， 没有附收纳袋，但是现在蜜月期嘛，所以我有准备豪华气泡袋，随时打包带走。蜜月期限定。至于 S6 呢，是一款 4K 画质的 USB 视讯摄影机，体积很小，附一条 C 转 C 线材。也有一个小机关设计，可以让你夹在荧幕上，像这样翻开，夹在荧幕上，可以调角度，让它卡好一点。但你知道最让人惊艳的是什么吗？物理遮蔽，女生给100分。刚拿到，想说这镜头长得真特别，原来是一个门啊，用转盘控制开关。那如果你正在视讯的话，关闭就会自动切掉视讯的画面，也很直觉。H6 Pro Close 电竞耳机，它一样走一个 EPOS 干净质感的设计语言，一戴上去有点 Game Zero 的回忆浮现。耳机、音效卡、摄影机，3位一体，这是游戏直播套装了吧？回来看音效卡，接上电脑就会自动开机。开机之后呢，触控面板周围底部会亮一圈红光，面板上呢中间就是音量，它会跟电脑同步，这蛮重要的。4种 EQ， 一般、游戏、音乐、电影都是循环切换，这是声音方向，一般、从前或是从后。7.1声道呢，或 2.0 声道。7.1声道可以控制的东西更多。麦克风声音回馈可以调整大小，环绕感也可以调整强度大小。这边选声音输出是从喇叭或是耳机。如果一段时间没有操作面板，就会按掉休眠，视觉上变得清爽。想要用的时候呢，挥手经过它就会亮起，莫名的满足一大块虚荣感。你知道桌上有一台高档外接式音效卡的人，他的人生不用 rush， 是要享受生活细节的。
那你有看到这4个角角吗？那是它可以记忆4种自己设定好的音效模式。比如你已经调好设定要长这样，长按一个角，它就会闪烁，还有提示音效，表示它记住啦。你就可以游戏一个，电影一个，音乐一个之类的。那用起来如何呢？首先，我真的很喜欢它的 EQ 已经内建好了，用起来很直觉。平常上班调成音乐模式，让人声更厚更饱满。下班转影音模式，强化动作片中的重低音。再晚一点，要上线玩游戏了，转游戏模式。跟一般模式相比呢，它听起来是更干瘦的，很像把湿润的情感面抽干，留下听音变味的功能性，很正确嘛。毕竟 FPS 游戏当中，我们要的是听细节，不带感情。实际玩 FPS 游戏啊，就原本的低、中、高3频嘛，在切换游戏模式之后，我感觉是中频跟高频就是有被保留，甚至有被强化。那低频的部分呢，则是稍微压下去一点，这样爆破声也比较不会直接冲脸。毕竟现在不是看电影嘛，就不需要那么实际的感受。脚步声呢，也可以更容易判别位置，像是在左后方还是在右后方，连我都分辨得出来哎。靠太近，甚至还会觉得耳朵痒痒的。对哦，你站太近了。搭配 S6这个4K 画质真的很细腻，虽然它规格没有写，但我自己隐约觉得有一点点美肌，至少跟原生镜头相比好很多。那音效卡要买哪一代呢 ？GXX 1000 Second 啊，它跟前一代的差异就是外形跟孔位嘛，前面改成黑色，然后后面换成 Type C。往下看呢，还有一台 GXX 300，它需要用软体来做调教，所以除非你只有想要强化 FPS 游戏的体验，影音、音乐你都不要，而且你会自己调整 EQ 的话，再选这一台。前面有提过嘛，游戏音效卡其实是在一个非常特定的领域做强化的产品，尤其是 FPS 游戏玩得很精的玩家，或是你有可能看过电竞选手去比赛时带一个小盒子，那就是音效卡。但是享受高品质的声音，当然不是只有游戏玩家这个身份而已，对吧？你也会站在同一个位置上面看动画、看影片、听音乐，所以 GXX 1000 Second 会是一个比较全面的选择。它现在有2年的保固，感兴趣的话呢，蛮建议到 ePOS 官网上去看。今天的开箱就到这边结束啦，别忘记还要看一下电商少女频道的 YouTube 新会员方案。我们下期影片再见，拜拜。